市长先前说北市府用自己的方法就好，但如今王必胜已前驻进指挥所，是不是形同中央接管打脸北市府？中央跟地方是共同合作的。今天早上我们开了联合指挥中心的第一次的工作会议，那工作会议的里面就是讨论接下来的相关的作业。那市长也指示以后的联合指挥所的相关会议，我们市长都会亲自参加。